爱的痕迹，烦恼就为你去，心被忘记，让谁留下我？过来。爱上无恨，无话无歌。抱紧的细节，好吧。没必要拆穿的谎。这是我第一次发片关无节。那我是应该很难受。说的清楚却你干嘛？你冷呢？哇，你干嘛？你干嘛摸我？你刚刚没精神。我需要好点来。天空的你，也也是有几天寂寞看着好我感觉是吧我喜欢好当我去欢喜烦恼却没离去心被忘记说好的一起生活我们还有很多事情要一起完成像是什么像是一起逛街一起吃饭每天一起起床一起看电影好多哦，这要用一辈子的时间一起去完成嘞。我愿意啊，你不愿意啊？我愿意。我觉得我好幸福哦。不行吧？然后。我还想听你念书。念书。我想听第277页。金色的余晖下，生活难道只是一场梦？我想再听一次277页。金色的余晖下，生活难道只是一场梦？全都是泡沫，这一刹那。你所有承诺全部都深蓝番外淋漓尽致的诠释了什么是泡沫海清离开两个深爱她的男人去了美国她会时常邮寄明信片给品君一如他们当年的约定虽然没有去到世界的尽头但分隔遥远的两地还是让他们彼此怀念期望对方得到幸福而妍飞却陷在思念中无法自拔看似美好的一切全都是泡沫一捅就破的泡沫夜黑了你又想起谁街边的猫缓缓入睡感官太过我准备好一切等着你回来想着你你的笑容你的味道你的温柔你的温度海星我好想你